到了美国，你是否常鼻塞、流鼻水、打喷嚏、喉咙痛、眼睛痒，甚至不明原因皮肤发痒呢？在美国这种草木繁盛的地方，这可能是过敏，也就是一种水土不服的现象啦。曾经就有位新移民问我哪种感冒药有效，我听了他的症状之后，我就怀疑他是过敏，建议他去看医生。结果他真的是过敏，难怪感冒药都吃不好。这位朋友在美国也住几年了，从没这样过。嘿嘿，医生就告诉我，过敏是随时可以开始的。你过去没有过敏，并不表示你未来不会过敏。我们今天就来聊聊，如果你被过敏症状困扰的话，美国有哪些 over-the-counter medication 可以服用，让你有自救的能力？欢迎来到 Embark Channel，我是 Lisa。我个人是到了 Florida 之后，开始 serial sneeze，每天早上一早起来，第一件事就是连续打4、5个喷嚏。刚开始也就打喷嚏而已，没造成什么困扰。几年下来，却逐渐变严重，开始影响眼睛，甚至导致鼻窦炎。美国有季节性过敏的人还真不少，可能是这里到处都有草皮、公园，连道路上也都枝繁叶茂的。很多地方一到了春天就被满天黄黄的花粉覆盖，你会看到很多人在这个季节一直啊啾，眼泪汪汪的，这就是对花粉过敏。如果你也怀疑你有季节性过敏或花粉热，还真建议你去给医生看，找出你症状的原因，了解你症状的起因以及处理方法。毕竟有些过敏是会致命的，例如喉咙支气管发肿到不能够呼吸的话，那是很危险的。那到看医生之前呢，有不少 over-the-counter medication 是不用处方签就可以买得到，可以帮助这些过敏症状的。我将它分成2大种类，吃的跟喷的。首先，我们来看吃的有哪些。吃的过敏药可以分第一代跟第二代抗组织胺 （antihistamine）。Benadryl 就是第一代，是这一群里面比较早出来治过敏症状的 diphenhydramine。diphenhydramine 是药名，Benadryl 是品牌。它不只对季节性过敏有用，对食物过敏也有用。我老公就有一次出差的时候，吃了不新鲜的海鲜，结果皮肤开始发痒，连嘴唇、眼皮都开始肿起来。我就叫他赶快趁眼皮还没有肿到眼睛睁不开，赶快去 Walgreens 买 Benadryl。如果肿到眼睛无法睁开，就没办法出门了。服用之后几个小时，过敏就消退了。所以 Benadryl 对食物过敏也有用，但 Benadryl 会导致非常嗜睡，吃了千万不要开车或操作危险机械。对于季节性过敏，这种属于是长期，或许每天都要服用的过敏症状，Benadryl 不太适合，毕竟太嗜睡了，因为吃了就想睡，怎么上班？第二代抗组织胺比较不易嗜睡，而且一天只需要吃1颗，所以比较适合季节性过敏。例如常见的 Claritin、Zyrtec、Allegra，这些都是不同的药哦，它们都有不同的主要成分。那哪一个比较有效？这真的因人而异了，你要试了才知道。每个药给你的副作用也会不一样。有的人吃了一个药会想睡觉或觉得头脑不清，但是吃了另外一个就没有这些副作用。其中 Allegra 会被柑橘、
葡萄柚、苹果汁跟绿茶抑制，这些饮品都会让 Allegra 比较没有效。所以，如果你要都是早餐吃，而早餐都会喝果汁或者是茶的话，那 Allegra 就不符合你的生活习惯了。这些吃的抗组织胺都是从肠胃吸收到你的血液，再从你的血液流到身体各处，影响所有细胞。另一种用喷的呢，是比较局部的，直接从鼻子里的鼻黏膜吸收。像 Astepro 就是喷的抗组织胺。另外比较常见的鼻喷药包括 Flonase 跟 Nasacort，这些都不是抗组织胺哦，它们是类固醇，在使用上可能要1天或2天才会生效。你是该用抗组织胺还是类固醇呢？最好是问医生的意见，以你的身体、年龄、健康状况给你定身而给意见。这些药在美国都有 generic 的了。我这里帮大家列出品牌与药名的对照表。Claritin 是用 Loratadine，Zyrtec 是 Cetirizine，Allegro 用的是 Fexofenadine。那喷的方面呢 ，Flonase 是 Fluticasone，Nasacort 是 Triamcinolone，Astepro 是 Azelastine。有品牌的都比较贵，因为这些厂商是按照专利的处方在制作。一旦专利过期了，其他的厂商就可以制作相同的药物。这些 generic 用的是相同的主要成分，只是它不是专利的处方。generic 的药会比较便宜，是因为这些厂商没有花钱在研究发展出专利的投资，所以他们的成本比较低。因为是同样的主要成分，理论上效果应该是一样，但是因人而异。有的人觉得他要吃某个特定品牌的才有效，有的人则觉得品牌没差。我建议你开始时买有品牌的，一旦你知道哪一个药对你有效，又有最能够接受的副作用之后，你要试 generic 的才去试。OK，希望今天的介绍能够帮你撑到看医生，祝你早日控制住过敏症状。请点赞，也订阅我的频道，这些都会给我鼓励哦。拜拜。